兄弟们，早上好啊！昨天晚上一片狼藉，这家风吹的，哎呀，我们这营地，哎呀，是这个，一次性的碗都给吹的跑了。锅也都飞了。都悟道还没有起床呢，大姐已经醒了哈。哎呀，盖锅，这锅碗瓢盆，这锅怎么都干到这块来了呢？都，冷。你说这个季节，就是这个地方，贵港都是这个样子。你要如果说桂林，那不比这还要冷啊？哎，没有办法，这风吹的。这是我们的这个冲凉这个帐篷也没了，这个怎么干到这边来了？你这个，这是什么意思啊？啊？这个是不是有人昨天过来撬我的车了？这个应该不会吧？啊，这个是我的车边的那个天幕，天幕的那两个那个东西坏了以后，就剩下一块这个布了，放到这块来。这没有办法。都拿出来了。我说昨天晚上这打的我那个门打的不行啊，他是应该拿这个东西插在这儿了，不管用啊。这个老九还没有起来啊？啊？哎呦！你把小那个太阳开了没有啊？没有。哎呀，不应该把小太阳开。还穿的这么厚，还他妈冷了。北风6级。是啊。嗯。我的妈！太冷了。这个哥们儿打游戏呢。打游戏。啊。看看天乐走怎么样？天乐也应该还可以啊。天乐，你的怎么样啊你？太大了！你这个都吹到这块来了都。昨天这个帐篷啊，差点都被吹到河里面来了。是啊。你猜我怎么着了？啊。你看看这里。啊，这是什么？哎呦我去！哎呀，拿个大石头那个压着呢是吧？我里面放了3块这么大的石头。这边还有，后面还有。不压住的话，它根本就不行。不压住就飞了是吧？对。行，你这不管怎么地，好了也没有那么冷啊。这个上面那都给吹跑了。对，吹跑了。哎呀，兄弟们来看看啊，周围这个环境。啊，这个是个河，这个河里的这个水啊，是从那个山上流下来的。虽然是流下来的，但我那天看了啊，还是没有那么清澈，啊，还是没有那么清澈，所以没有办法了。这个待会儿看看吧，不行，把它想办法给它固定住哪个地方。你要把这个绳子那要给它收了啊。这个咱们走的时候啊。这个有的时候我们回营地，树和树之间可以能晾个衣服啥的。哎，只要不下雨就好。那个其实最怕的就是下雨。对。这个东西一刮就飞掉了，是。不太好整。这天只要不下雨。不是你那个，你看看你上面那个东西不行，给它想办法找个绳子给绑上来。下雨就行，不下雨不用。不是，我怕它会不会给吹的跑啊？这个这个你想这么。啊，这个重是吧？重，那就行。那这里压的是石头呢。行，OK，可以。哎呀，兄弟们，
这，不行，这冷啊！回那个车里吧。我的背都没有跌呀。